大家好，我是修一，今天我来教大家做一个如何把这个耳麦绑在下巴上，并不是这样，这是安卓的耳机，先把耳麦的位置放在下巴上，然后再把耳机绕在耳朵上，然后绕一圈，然后这边这样挂上来就行了，是不是很简单？这样可以有效避免喷麦。现在是没有插这个的，之后我们把它插进去试一下。现在是插进去，听到了吗？反正我是自己听不到的。我们可以清楚的听到，外面有装修的声音。这个是苹果的耳机型。因为它的耳麦在一只上面，而且比较短，所以我们直接戴上就可以了。然后这样绕过来，绕过来正好。其实，反正自己是听不见的，所以戴一只戴两只都是没什么区别。大家学会了吗？好。好，拜拜。